拢真够唱歌，好，歌唱比赛拢下下叫。是，来，许绍顺先生来点歌，很多朋友咱来心肝内有什么样的故事，被透过的歌声，他们来抒发你的心情，今嘛来讲解，来这样。大姐贵姓啊？我姓李。林小姐。木子李。啊、哦，木子李哦。少华休假。哦，你休假哟、哦，哇，这休假的心情真好。今天你准备点一条足轻快的歌啦。唔是啊，唔是啦。啊，你讲个真欢喜，但是要点一条悲伤诶。有啥物感动呢？感动诶。啊，我咧来讲我的故事。我细汉的时阵，是厝内底有六个兄弟姊妹。啊哟，爸爸妈妈真好生哦。是啊，足认真咧。妈妈真认真啦。嘿嘿，我只有相片咧。哦，你有相片？是啊。现在在看。全家福。全家福啊。是。哇哇诶。看起来恁的同学在那聊天顶咧吼，这就古早的相片啊呢。是。哎，啊，今天是要来想念妈妈吗？是。妈妈，妈妈已经不在了。哇。是。所以呢，南公吼，这亲情要及时。是。有些吼，咱是思念伊吼，啊，不如讲伊搁在生的时阵，咱对伊较好诶。当然。对对对对对。伫我五个月时阵，哈，阮老爸来过身去。哎呦。是。然后阮妈妈就要负起这个家庭的责任。哇，辛苦。真正辛苦，想到即马实在是真正艰苦。伊日时头啊，伊爱去餐厅帮人摒扫、洗菜、煮饭。嗯。然后伊暗时啊，伊爱搁去一中街附近一个面摊来切菜洗碗，即想到真正足艰苦的。是。哎，甲恁车养大汉了后，啊，妈妈就转去啊。所以你今天在这，希望讲透过一首歌来怀念着妈妈。是。你想要点多少条歌？我要点阿母的手。阿母的手，哇！是。这阿母的手吼，不管是给咱，还是什么样的伤痕，拢是为着逝世吼，希望逝世当健康大汉安尼。来，阿母的手，什么人来唱？我来唱。你来唱。因为我这样子听到这个素华姐的这个心声，我就觉得真的要及时行孝啦。因为像妈妈也常陪我，所以也是要对妈妈孝顺一点。没错。Okay, 大家听到爱及时医不好吼，来。好。阿母的手，什么？两个人唱。在他们练出来哈 ，OK 吗？麦公，你选了妈妈，我嘛就选温布啊。温布啊，较早吼，这金甲吼，内底拢会那个冬天啊，拢会闭开。啊，伊若要洗碗好，洗啥好，弄到个凡士林裹几裹的，全放在内底，特别浪费，特别疼。我头一看。沈美妈妈在啊，她对妈妈的手是那边的查某囝，这很多的感情的交流，台上台下，天上人间，我感觉就是讲爱珍惜一切。是。听这一人坐伫遮，我感觉讲，咱妈妈要离的人，妈妈你要点什么歌啦？我看你眼泪已经在眼眶转来转去了，她对那个感觉有感动无？有。有哈、哦，